陆续到了稻米的收割季节，很多农夫都会请出稻草人来驱赶麻雀。不过吉安乡呢，有农民拿出了塑胶的模特儿，穿上整套衣服，有假发，还有太阳眼镜，不仔细看以为是观光客站在田中央。不过在半夜的时候呢，还真是蛮吓人的。田埂上站了好多人，像是观光客在参观稻田，只是看了好久，他们怎么都不动呢？靠近一看，才发现原来都是假人。最近陆续到了稻米收割季节，站在田中央的就是农民，为了驱赶麻雀，特别安排站岗的稻草人。只是他们穿着打扮有点时尚，有的戴上墨镜，有的穿得很时髦，各种装扮站在稻田里的不同角落。就是为什么会用这个啊？麻雀了，麻雀啊，有也是有作用啊，可是它久它也是不怕。啊，有没有人说有吓到？有啊，有时候有人会吓到的。附近民众见怪不怪，知道那是稻草人，但是这个塑胶模特儿大小就跟真人一样，一到了晚上猛然一看，还真是吓了一跳。你们会不会被吓到？我们不会吓到。不会啊，我们惯了啊，习惯了。常常看到吗？对啊。哦，太逼真了，太像了，太像了哈。这个本地人。士力路附近的稻田最近快要收割了，结了满满的稻穗，成为麻雀的最爱。即使已经不用施肥或是除草，农民还是天天到田里报到。在各地农田当中，会出现各式各样稻草人，他们不是要比创意，而是希望作物可以受到最少的损失。记者徐丽琴，吉安乡报道。